安装之前先把这两个东西打开，再把这个东西拧开，然后再把这个丝放上，放上之后把这个拧上。拧完之后，然后把丝取到这个棍儿里边，然后顺着这个棍儿，然后再插到中间这个棍儿，然后穿这边，然后再插这个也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弄上这两个东西。通电就可以自动封丝了。封丝的时候按这个手动封丝，按的时候下方滚轮会动。把这个螺丝给松一下，然后把这个拧上。把这个紧住。要把这个把这个螺丝给拧上去。用这个滤角再紧一下。